影片内容请参考时间目录哦。打完那个碎星之后，海德要塞这边会出现一个大洞，然后我们大概走到这边，就顺着洞洞，顺着洞洞的边缘往下跳。你跳的时候要看一下路哦，这边往下跳，就一路跳到洞底就对了。到这里就往右边走，然后跳下去。在前面有一根横着的柱子嘛，然后跳下去，再来这边就到永恒之城了，然后继续在屋顶上一路顺着路就一直跳吧。这边的路很简单，那大部分都是垃圾，地上大部分都垃圾。然后这边走边边，走到这边会有一个窗户，跳进去，然后再从这里跳下去，下来之后直直走就会到船点了。那这边有一个灵南山，然后建议你像影片这样标记一二三四四个光标，然后先往一号光标移动。我们会捡到一个很重要的灵珠，这个灵一斋彩宫的灵珠，然后再往二号光标移动，会捡到这个内地柚子，然后往三号光标移动。这边大盾士兵的骨灰，那其他东西你有空也可以自己捡一下。然后这边往四号光标移动，我四号好像有点弄偏了，没关系啊，反正知道这条路就可以了，应该不难。然后前面有一个碍事的，把他杀掉，不然他很会找麻烦。走到这边之后，下一只 boss 是仿生内兵。到这边先把身上的装备脱掉，尤其是武器。那防具应该是还好，基本上你穿什么他就穿什么跟你打。然后进来之后等他变身，他会变成你现在的样子。那等他变完身之后，我们就把武器掏出来，然后他变成空手跟我们打。可以用岩石球欺负他了。这样得到泪滴又提两个，还有一个面具，然后船点记得开。接下来建议你像影片这样，在这里设置一号光标、二号跟三号，不然路会有点难找。然后先往一号光标移动，到一号光标之后左转，我们到二号。这样我们就只需要看光标的位置就好了，不然会找得很累。然后到二号光标之后，往前面走就会看到船点，那在前面就是我们接下来要去的地方。但是我们再顺便来去开另外一个船点，顺便啦。往三号光标移动，走到这边之后有一个角落跳下去，然后先往回走，这边可以顺路捡一个时间钥匙，然后再往前面走就是船点了。接下来从主林森林的船点出发，这边跳过来，我们要去拿那个仿生泪滴的骨灰跟开船点，然后这边往右边跳，再来小心点跳。然后这边有小屋顶嘛，就跳过去，再来最好助跑跳过去。然后走到这边就往前直直走，这边算吊桥的地方吧，就走过去，然后跳进来。前面有一个东西也是一定要捡的，那个是漆黑底石刀，然后旁边有一个雾门，用一支时间钥匙可以打开，里面就是仿生内滴。完之后，来去开船点，就往回走，走到这边吧，顺便把这个铁球干掉。
球死掉之后会掉一个泪滴幼体。再来前面就是船点了，然后从黑夜神域往前直走，我们要来去拿那个猎杀指头刀，这边可以顺便捡到的金星泪滴。走到自动建筑物里面就可以拿到这个猎杀指头刀跟大朵01墓地岭南。之后回到这个拉尼魔法师塔屋顶，跟拉尼对话。Not blithe it seems. Even in my slumber, I sense it is in thy possession. Is it my thanks? Soon must I begin my journey. Take it. My discarded flesh, upon which is I can fathom what thy neither of us is well. You may leave now. It was but brief.What is it? Thy purpose in a pro- You may leave now. I too am to- 接下来从东边台地出发，就顺着路这样往下走，会到书斋路口，然后调查这个基座。然后往旁边走，这边从边边跳下去，下来之后有一堆手在哪里，把他们清光，然后准备好岩石球，因为里面有一个迷安教授，他想偷袭，就一直用岩石球丢他，把他引过来一点。一定血量之后就会逃走，那可以先清掉的怪就先清掉，怪很烦，真的那些手非常的烦人。然后这边有一个面具，就顺便剪一下，这个隐秘面具。然后走到这边要小心那个教授，他随时准备要暗算，所以他穿黑色的衣服，怪兽没看见。然后旁边有怪在，这边真的是到处都是埋伏。好，打死教授后获得证据，也就错了。然后继续往前面走，小心一点走下来。这边有很多手，到处都是毛手毛脚的怪。那这边就不理他们了，直接冲，然后跳到这个台灯上，差点没下来。这边要助跑跳比较安全一点，然后跳到这个梁柱，再稍微看一下，基本上就是往中间的那个中间的电梯。然后下来之后直接往前走。这边就有一个船点，然后从船点往前直走。他丢这个的话，我们用卡利亚凤凰，然后跟他拉开距离。卡利亚凤凰，卡利亚凤凰也来不及了。小，把他死掉了，得到这个神奇贵族系列的防具。然后打开这个门，这是废话。然后打开船点，然后会发现一个躺着的尸体，
然后来看一下得到的东西，这个是死亡的咒痕，冰少女的传说。然后从王室赏月壁这样走上来，再走到这一座塔。爬到这边的时候，往回看那边有个宝箱，可以捡到一套那个雪母女的防具。它这个帽子可以强化冰冷的魔法。然后再往上走，走到这边会发现一座传送门。然后，这边有一个像棺材的东西吧，会得到一个娇小拉尼。然后到前面的船点坐着，这边坐下来，跟这个娇小拉尼说话，就一直跟他说话。Oh, a dogged fellow, aren't we? Or is it merely thy habit to talk to dolls? Fine, fine.I hadn't expected any soul to recognize me in this guise. But now the cat is out the bag. I cannot allow thee thy freedoms. Perform for me a service as recompense. Eliminate the baleful shadows which prowl these lands. The name of Rani the Witch is already sullied by thee. I will not brook disobedience in this matter. 接下来从船点出发。那前面有一只精英怪，它蛮弱的，所以不用怕。它会丢那个陨石术，就盾牌拿起来直接打出来，然后用岩石手丢它。然后注意回自己的精力，这样很简单就可以打倒它。那附近有很多那个铃兰，这边得到四色锻造17嘛，然后附近的铃兰捡一下，就有空自己捡一下吧。这边有铃兰七，再来继续往前走，这边换一下那个猎犬步伐，往前走会到那个蚂蚁洞，那前面往右的话是到一个地层，往左的话是有一只小 boss， 我们先往左，因为我们要拿地图，那这是艾斯的先杀掉。那这边继续往前走，他拿石头丢你的时候就格挡一下，这样很轻松就可以打死他。然后这边顺着路先往上，没往上跳，这里可以捡到失色锻造16，然后再往回走。这边宝箱打开就150，博弈凹博，跳下来比较痛。那接下来站边边跳，那我怕会摔死，大概在这个位置跳下来，再跳下去。那往回看，这边有个亮亮的地方，前面就有那个地图。然后这边有一只商人，东西都尽量买完吧，放有点远。他卖的东西有点恶心，然后再往右边这边走。这边会看到一个小洞，进来之后就是船点。接下来从船点出发，我们要去打一只 boss， 打完它可以获得一个成就。那这边路上可以顺便捡到一个护符，捡完之后再往右边走，前面就是顺着路，顺着路走到这个岔路之后往右边走，然后会看到一朵很烂的铃兰，在它旁边有一条路，然后这条路的尽头就是 boss。进来之后先随便召唤一些东西，因为它很弱，所以我只要带狼就好了。然后老方法用龟派系统解决它了。打完它之后会获得一个，这个是祷告冰的一箱，然后前面有宝箱。打开这个宝箱可以得到大朵灵异墓地灵兰。接下来从安瑟河主流顺着路这样一直走走走，就会到这个永恒之城诺克史黛拉的船点，然后在船点这边可以跟拉尼交谈。Let us speak of the past a while. I was once an Empyrean of the demigods. Only I, Mikala, and Melania could claim that title. Each of us was chosen by our own two fingers.
as a candidate to succeed Queen Marika, to become the new god of the coming age, which is when I received Blythe, in the form of a vassal tailored for an Empyrean. But I would not acquiesce to the Two Fingers. I stole the Rune of Death, slew mine own Empyrean flesh, casting it away. I would not be controlled by that thing. The Two Fingers and I have been cursing each other ever since, and the baleful shadows are their assassins. 接下来从船点出发，这边顺着楼梯往上走，然后上到楼梯之后左转，直接冲进来去捡这个宝箱。这个就是那个01带彩宫的灵珠，然后再来绕到房子后面，有一个骨灰，那个超攻士兵的骨灰，然后往回走，走到这边之后上来，然后到这边的时候先往左边，这边有一个雾门，用时间钥匙打开，然后开完之后先不要进去哦，先把那个，然后另外还有一只，把那两只解决掉之后再来开宝箱，因为那两只非常麻烦。这边就得到这个黑夜女巫与剑士的傀儡，然后从雾门这边往那个对面的桥上移动，然后注意上面那个铁球要下来撞死人，它是锁定你的，所以就用岩石球把它击退。打倒它之后会得到一个那个泪滴幼体，然后这种一进去就看到有宝箱的东西，你就要特别小心了，最好先回头看，就会出现一个该死的铁球。这样又得到一个泪滴幼体，然后这边会获得大朵01墓地灵蓝。再来往上走，这边又有一个房间，那不用讲也知道一定有陷阱了。往上面看，有一个解球，然后掉下来，它里面撞死。然后这边得到一个泪滴幼体，之后就直接冲进去那个开宝箱，这边得到失色锻造石漆，这边又得到一个失色锻造石壁，然后到这边之后先召唤小狼狗，然后大概这个距离先秒掉中间那一只，如果能顺便杀掉其他的就更好了。但那一只太会滚了，那你如果打不过他们的话，就直接进去开宝箱就好了，不要理他们，那就条命换一个宝箱应该就 OK。 这一只枪兵真的太会躲了，不管有没有打倒他都可以开这个宝箱，所以你打不过就是直接过来开，把东西拿走就好了。然后打完之后，在右边这边有个出口，然后往下面看，这边有一个电梯，电梯下来之后前面就送你一个黄金种子，然后这边还有送一个那个时间钥匙，大概下来在这里，然后往这边前面有一个很明显的就是一个电梯，再从这个电梯下去，然后这边就会到船点，在这个船点可以跟那个拉尼聊天。Even when I turned my back upon the Two Fingers, Blythe remained my loyal ally. Though he was created a vassal for an Empyrean, he was a colossal failure.On the part of the Two Fingers, Blythe and EG both.
art willing to give too much to me. Yet, they both understand what lieth beyond the dark path, that I must betray everything and rid the world of what came before. Ah. Should I add thee to the list? Another one, kind of heart. As kind of heart as they. Ah, this form hath loosened my tongue. I've let slip too much. Forget what thou'st heard. Forget. 然后再回到洛克斯戴拉的船点，我们要这边补捡一些好东西，就从顺着路上一直走，应该是不会迷路。然后这边有很多那个灵异墓地灵兰吧，就有空自己绕一绕找一找，有缺的话你就尽量捡。那顺着光标的方向，很快就会走到这边。然后那一只因为实在太碍事了，就打死它吧。像在这边可以捡到那个灵异墓地灵兰酒，然后这边跳下去，这边有灵异墓地灵兰吧。你这边到处都有疤啦，所以你认真找的话会有很多。然后走到这边就是之前的电梯，下去就是那个水潭。接下来从水潭船点这边出发，这里有一只灾厄影子。然后往船点后面看，这边有一个，顺便摘一下，这是灵兰酒。然后就顺着光标的位置，路上可以顺便捡一下这个。再来，等一下那个拉尼会进行演讲，所以我就不啰嗦了。这把钥匙可以去开女王的房间的宝箱。接下来顺便往下面走，会到达那个腐败湖的船点。Oh, there. Have you heard? Along the dark path of him, it would not have been as Lady Rani's war counselor. You and.My purpose is nearing its end. I've served Lady Rani for it has been a long. Now, Lady Rani, I pray that you serve her. 到达腐败湖之后，先往前走，这边会捡到那个地图碎片。然后你在湖水里面移动的时候，会累积这个猩红腐败。那治疗的方法就是用那个火焰的疗愈。这样就解掉了。那基本条件就是你要装这个圣印记，在圆桌的阿婆那边有卖，然后装这个双子的传说，提升信仰。因为我们信仰只有七而已，要撑到十二才能释放那个火焰的疗愈。在之前的影片中都有拿到过这些东西的。接下来建议你按照影片这样设定两个光标。因为第一个光标是可以拿到一个提高你抵抗力的免疫角饰品，它可以让你累积这个猩红腐败的速度比较慢一点。过程中注意事项，打倒它之后就可以捡到这个免疫角饰品，然后直接往二号光标移动，或者说你看到前面那个石碑就知道应该要怎么走了，目标很明显。上来之后先补一下血，然后踩一下那个石碑，顺便治疗一下自己。因为有陆地浮上来了，然后我们顺便把那个免疫角饰品装备上去，这个大幅提升免疫力。然后先消除一下身上累积的，这样就累积的比较慢。然后等一下，这边的话，好吧，随便召唤什么都好。反正可以
像就得到一把这个龙鳞刀，嗯，看起来不怎么样。然后这边的事情弄完之后，先传送回去。然后接下来建议你按照影片位置设定这三个光标，因为我们这边可以看到这些光标各对应一座石碑嘛，你就按顺序把它打开，就踩在这上面，让它升上来，顺便解一下身上的状态。然后第一座升上来之后，再往第二座移动。然后解一下状态，再来往第三座光标移动，第三座石碑，距离有点远，这个一定要中毒了，对，一定要中腐败了，这没办法，太远了。上来之后赶快踩一下，顺便解自己的腐败。然后再来往，我们往前面看，这边我没有设定光标，因为就肉眼应该看得到，走过去吧。最后一座石碑，这是第四座。然后踩一下，顺便解掉身上的状态。哦。然后这后面有梯子，你要是不幸死掉的话，可以从那个梯子那边上来。再来，前面会有一只 boss， 而且你不能召唤那个，不能找人帮忙，但是他非常弱。看到他之后，先灌一灌那个灵药吧。然后在无消耗 FP 的情况下，拼命的打他。这样就直接解决掉他了，他掉一把白王剑。然后在前面这边有一个那个丝色锻造19，可是我差8，有我不缺。然后再往回走，因为这边掉下去我可能会死掉，就用走了回去，辛苦一点。这边就可以下梯子，然后下面这边有一只虫，它会掉那个什么紫色锻造石的哟，并不是很重要的东西。然后再往回走，有点绕。在前面进去的话，就是船点，往下走会是船点，就先到船点吧。然后再回来去捡一个东西，虽然好像不捡也没关系，但是就顺便吧，因为以后也不想来这个地方了。上来之后往左边走，然后又中腐败了。看到前面那个小门了吗？那里面有一张那个制作书，这个流浪战士的制作笔记。接下来从船点出发，要去开前面屋子里的宝箱。这边跳过来，再直接下去吧。然后这边用猎犬步伐比较安全一点。这个是那个林南九，他们很会射，一定要小心。我这边是 S 型走法。然后这宝箱是这个切尾针，这到底算不算好东西我也不知道。然后就可以回去了。接下来从船点出发，我们要去 boss 的房间，就老地方跳下去，然后从老地方继续往下跳。被发现了，那个蜥蜴太可怕了，就尽量在地上滑吧，滑到这边之后坐那个石棺下去。下来之后往前面直直走，就会到 boss 的房间。接下来先用正常的打法打一次那个黑暗弃子，那先放一下魔力盾牌，将让你的盾变得更好用。然后一样召唤那个仿生泪滴吧，也没什么其他好用的东西了。
然后盾牌先打。我刚才是想翻滚，但是滚得太慢了。再来就这个，其实你抓好时间翻滚躲掉也可以。要小心它会爆炸。这版本因为我大哥变弱了，那个仿生内地变弱了，所以很麻烦。滚！没事就先把血加满，不是把魔加满。然后不要贴他太近，贴他太近会很危险，他会放重力术之类的，然后他昏倒之后就可以做一波术。他要昏了，打到头就是很会昏，所以用岩石球经典好用。溜了，哦，他要出大招了，用双手格挡。刚才是刚好我双手挡住了，不然那个陨石的话，多中几发也会撑不住。这样双持盾牌应该会吧。这样打他不难啦。接下来用这个咒招魂灵玩比较 bug 的打法，但其实也不会好打到哪里去啦。然后进来之后先召唤一下指挥，然后把血补满，再来使用咒招魂灵，再马上按这个塔利亚斯凤凰，这样就会出现飞剑了。然后尽快的靠近他，让飞剑主动去射他，这样就造成大概1800的伤害。然后保持一点距离，再来继续塔利亚斯凤凰制造飞剑靠近他，再保持距离，然后一样不断的制造飞剑。诶，他在忙什么？刚好被他躲掉，这个好，小心他原地好像会产生一个小爆炸吧，保持距离，然后他要放陨石的，小心哦，最好双持，避免自己被砸到。不要靠他太近，不然他放重力术的话就惨了。那这样很轻松就可以打倒他，但是这个 bug 应该很快就会被修复，所以不用太期望。打完他之后，在这边做一下标记，然后在这里也做标记，这样就可以很轻松找到传点。然后顺便看一下角色面板，就其实陨石杖可以换下来，换这个卢瑟特的灰石杖也可以，只是说他消耗的 FP 比较高。那装备大概就这样，角色面板就这样子。然后这个船点坐下来休息，再来前面有封印，你需要去拿到那个结婚戒指，才能通过那个封印，所以先到这个大书库找你的丈母娘旁边的宝箱，它这边有一个放很久的宝箱，打开来，这样就可以得到这个暗月戒指。它的说明里面有写，这个是结婚用的。得到这个戒指之后，再回去刚才开好的船点，然后刚才这边的封印就没有了，就可以一路通到
电梯这边，然后这边就是白金村下面，在前面有一个船点，现在去打开。接下来要用陨石秒掉路上的灰石龙，骨灰随便你用什么都好，重点是等一下所有动作都要尽快完成。跑到定点后，从马上跳下来，站他钉钉前面，把蓝秘密路钉磕下去，然后释放陨石术。之后有两种情况，一种是他被陨石打昏，倒在地上，活活被虐到死。第二种情况是他先出脚打断你的施法，请再重新释放一次。如果成功，他还是会被击昏。然后因为 FP 太低，拿卢瑟特放不出几颗陨石就没魔，这个就自己随意处置了。反正随便打打都会破的东西，就随便啦。打完他之后，可以获得120,000卢恩的结婚红包，外加三颗龙心脏及魔法亚杜拉的月光剑。然后看一下配置，右手拿加7卢瑟特的灰石杖释放陨石，左手拿陨石杖来获得强化重力魔法效果。帽子随便，护符应该不用解释。接下来到旁边的瑟利斯大教堂找拉尼结婚，路上有很多星光碎片可以捡，在船点下方有一个小洞，跳到底就会看到拉尼。然后把戒指套到他手上，was thee who would become my lord. Perhaps I needn't have warned thee. I am pleased, however. Thou art a... I go now to the knights. I bid thee, and once all is done. 结完婚后，拉尼要一个人去蜜月旅行，留一把暗月大剑给你自己玩。然后来看布莱泽，青梅竹马的干姐嫁人后，她整夜没睡，双眼发红，看到姐夫就是送你一刀当嫁妆。从拉尼家船点往下走，可以安全听到布莱泽内心的独白。Betray her, no matter what might happen. Ronnie, she needs me. 根据我不专业的医学判断，她这个是双指性失智症，没有药可以医，只好送她归西。
打完之后可以获得王室巨剑跟他的衣服。另外，现场可以看到多名刺客想杀布莱泽却被反杀，这些应该都是双指派来的。接下来找军师聊天。Well, as war counselor, unthinkable. How did he break free from his cell? No. Blythe became a curse that plagues Lady Ra. I've made a grave misjudgment. I'll catch up with you soon, and when I do. 聊完坐船点休息一下，然后就会发现军师被刺客杀死。捡起遗物可以发现，他平常戴着反光头盔不是因为这样很酷，而是这头盔可以保护大脑不被双指入侵。最后回到拉尼魔法师塔顶楼开船点，开完就可以跟拉尼讲电话。I take it thou hast noticed. I shouldn't be surprised. I thought I might expound a little further upon the order I envision. Mine will be an order not of gold, but the stars and moon of the chill night. I would keep them far from the earth beneath our feet. As it is now, life and souls and order are bound tightly together. But I would have them at a great remove.And have the certainties of sight, emotion, faith, and touch all become impossibilities, which is why I would abandon this soil with mine order. Wouldst thou come to me even now, my one and only lord? 在这个月光祭坛的左下方有一个西耶罗纳魔法石塔，那它塔的门口有封印嘛？你就先点这个，找出三只大型未知圣物。那第一只就在旁边，很好找。走到边边就看到了，然后第二只在这边，你要从这个山坡走上来，然后站在这上面射，然后再继续走过来到这边有一个气流。那你要注意的是，你如果使用船点的话，你会看不到乌龟，因为它那个显示会失效，所以建议你安全的话就是勤劳一点自己跑，然后用正常的方法走到这边，就会看到第二只乌龟。再来勤劳的走到这里，然后跑到第三只乌龟这边往上看，就会看到它在天上飞。你只要是正常跑过来的，不是用传送的，就会看到它。但是你直接看不到好像没关系啊，就直接冲上去撞而已，这样魔法师塔的封印就解开了。这样就可以得到这个拉尼的暗月，它是冰冷魔法，然后需要智力68才可以使用。接下来回到西弗拉河岸边，那这边我有标记8的位置是要点亮的石碑，你就稍微照影片的位置去设定那个光标吧，比方说第一个就在前面，位置有点偏了，但意识到了就好了。你点亮这个之后 ，BOSS 房前面的灯塔就亮一下。那点亮8个之后就可以去打 BOSS。点亮8座石碑以后，就可以发现船点前面这个石碑都亮了。然后再继续往上走，就可以打 BOSS。那进来之后先召唤仿生泪滴。它的动作模式跟那个果牛很像。那抓到机会就给他一把吧，这次蛮弱的，不用怕。然后获得这个祖灵之名的骨灰。接下来到左上这个祖灵森林的船点，然后一样有6个石碑要点亮，就这标记的6个。都点亮之后，这边有 BOSS。把6个石碑都点亮之后，就可以上来这边打 BOSS。来之后一样，先召唤仿生泪滴，变烂的仿生泪滴，然后站到后面等一下，我再研究它到底是，因为按错。好，大概站好位置之后就老方法了。这烂东西。获得祖灵之王的追忆，
然后回到睡星拉塔恩这边，之前打他的地方。在上次打完之后忘记跟这个战士虎对话，所以他一直在这边。Hello there. It was I. On the one hit was after that, and as such, as luck would have, if I can, and you know, who could expect it? Just you wait. 在这边对话完之后，他会再去旅行，然后最后屁股又会卡住，然后到地下世界。在西弗拉河这边走过来，会有一个船点，信仰者森林。然后接下来就往前走，我们要爬到那上面去，找一个商人买东西。那这些怪就好清掉，不然它会烦死你。上来之后，助跑一下跳过去。然后这边跳下去就是商人的地方。我们要跟他买的是这一个《流浪战士》的制作笔记，因为他可以制作油壶，等一下会需要用到，就买下。然后泪滴柚子也顺便买下来。那其他的东西就顺便吧。然后我们要制作一个油壶给战士壶使用，那它的材料粘稠蘑菇，你可以在这个在希拉弗河岸边船点这边走上来，旁边就有一个蘑菇可以捡。油壶做好了以后，到这个画家的破屋下面这边，又遇到战士壶，他又卡住了。I'm stuck. Hello? Hello? Ah, hello. As you can. Would you mind help? My thanks, and you know what to do. Give me a good smack. No, don't worry. I'm stuck back together. Just. This 边用锤矛比较够力。Wait. My lower half is stuck on something down there. I'll break.帮他屁股塞一点润滑油，就先对着他方向，然后把我们刚才制作的油壶丢出去使用。这样狠狠抽他屁股。这边没有漏油吗？他身上在滴油。Yes, though it is one tone. Pow! I can feel the warriors walk the path. I'm headed to. I can strengthen my. I will forge. I'm headed. I can strengthen. 那之后就是到火山会再遇到他。然后接下来要补充拿那个咒招魂灵的位置，在利耶尼亚湖区，拉斯卡废墟船点这边往左上，这里有个小岛嘛，在这个位置。然后船点附近有这个灰石工匠的制作笔记，再顺着光标走就可以找到了，动动下去，然后把门打开。这样就可以得到这个咒招魂灵，打开你的装备啊，然后在底下药水的旁边把它设定上去吧，因为这样使用上会比较快。那你就按一下招魂灵，再按一下卡利亚斯凤凰，这样就可以自己去发动卡利亚斯凤凰。